老爷怎么呼噜的？飞机也呼噜也呼，怎么呼的？睡觉了。这就是老爷睡觉啊。老爷怎么睡的？哦，睡醒了。又睡了。怎么睡的，老爷？给他不看看也好，这个绊了，绊了。老爷怎么睡的？怎么打呼噜的？啊？我问你，老爷怎么打呼噜的？啊？老爷是怎么打呼噜的睡觉？老爷怎么打呼噜的？你打给姥姥听听。